各位同学，在这个时候毕业，当然是一件开心的事情。离开了学校，进入社会。那当然有一个事情是比较不容易开心的起来，就是说目前在台湾的媒体的生态，这20年来好像只有变坏没有变好。可是我永远跟人家讲的一句话就是说，这个行业永远都缺人啊，缺的就是好人啊，就是缺有知识的、有能力的、好相处的、愿意团队合作的，而且愿意学习的人啊。所以不管这个行业多么的辛苦，台湾的局势多么的恶劣，只要你够优秀吧，就可以有很好的前途啊。这是我对大家的勉励，谢谢。我想在电媒的这个课程，同学都学到了最好的知识。那也希望各位在未来的学习或是在你们的就业都很有成就。那最后祝你们一切都顺利，谢谢。首先恭喜大家终于完成大学4年的这个学业，好，然后呢学业有成，然后进入社会。把你们在学校里面的所学贡献到这个社会上。那大家也知道，就是媒体从业人员在我们这个社会国家扮演的角色非常的重要。那就我对你们班的印象是，其实你们班大部分的人都很活泼，然后呢也很就是投入一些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那我相信呢，你们学到这样的一个专业之后，将来一定可以为我们台湾的社会贡献你们的心力，贡献你们的专业，然后把真正的真相带给我们的社会大众。好，那最后还是祝福大家毕业快乐哦！是恭喜各位这个大四的同学即将毕业啊！希望大家在将来竞争激烈，不管是媒体的市场或是各种相关的领域里面，都能够做出自己的特色，每人都有一个代表性的作品。我认为这才是对抗这个激烈变化的时代所最需要的一个能力，还有最值得你付出的一个目标。那也祝大家将来毕业工作顺利愉快，谢谢。就是说，你们就已经完成你们的学业，也就是说，你们是羽毛已经丰富了啊。然后到社会上是变化度是，它就是变异数其实是很大，不像学校这么单纯啊。所以在要进入这个时光隧道，这个职业生涯的时光隧道，就是这条路大概差不多也要20-30年啊。其实最终还是价值观的，你的人生的价值。还有你对国家社会你想贡献出什么？就是希望我们中华民国有你们这些新闻尖兵，以后的话就是对啊，以后的话能够表现得更出色。最后的勉励就是说要多爱自己的国家。中华民国是一个美丽又哀愁的国家，多爱我们自己的国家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那个文化人学的美琪老师。将来就是各位同学如果能够融合，就是像新闻采访的技巧啦，跟我们上课提到像一些田野调查法，或者文化人学一些相关议题的话，如果能够做一些结合，我相信就是可以帮助同学在将来新闻采访上就是更有视野可以更广，然后更有深度这样子。那非常祝福各位同学有一个很美好的未来，就是鹏程万里这样子。那就是择其所爱，爱其所择嘛。祝福大家，谢谢。Hello， 今天不好意思并没有出席。不过你们毕业了，其实你们班对我来说其实还蛮好玩的。你们班是一班还蛮有反应的，所以我在上课的时候也觉得很有意思。不一定是说教你们什么，而是你们也给我很多回馈，我觉得你们这班是蛮有意思的一班的。那你们毕业了，我自己是觉得啦，毕业以后其实你们有更多的东西要去学。之前在学校学的可能只是给你们一个起步，或者说给你们一个大概的一个概念而已，所以你们以后真的要学的，可能都是你们真的毕业以后开始工作，不管你们去哪个行业，去做电视还是做其他的，其实有更多东西要去学。我祝你们一切都顺利，也希望你们会继续加油咯。新闻系同学，多才多艺，聪慧能干，
祝福你们一帆风顺，鹏程万里，阴阳天下，将来能够完成心中的所愿。对于 my dear student 啊，我有2句真话要送给各位。第一句话我要送给各位的叫做知书达理。所谓知书达理啊，是指纵使你非常有学问，我谈的是心解啊，你非常有学问，可是你要懂得做人的道理。也就是说，达理实际上现在的心解叫做送礼。那意思啊，并不是说你要送礼给人家，而是说你要在这个职场的群体里面，你要怎么发挥你的 EQ 啊，对你的长官、对你的部属、对你的同僚，你要怎么达到礼的阶段？这是我第一句话要送给大师生。第二个呢，也是一个心解，叫做眼高手低。眼高手低，我觉得看别的地方很好眼高手低，眼高手低是一个负面的成语，但是我把它解释成眼界要高，你的理想要远大，这个叫做眼高，就是你的理想要远大，你的视野要宽广。手低呢，手低的意思是你要从基层做起你想干总编辑，你就必须先干过记者，干过编辑。你想当总经理，你要做过企划，你要做业务，这个才是你一个进阶之道。最后呢，我送3句话给各位。第一个，我希望你活在当下，活在自我；第二个，我希望各位同学你活得愉快；第三个，我希望你们将来每一个都活得幸福。这个就是我送给各位的话。谢谢大家。嗨，各位学弟学妹，大家好。今天你们毕业了，非常的恭喜你们，但是也要为你们担心啊。那是因为我觉得现在的媒体环境真的是非常的险恶，所以在你们毕业了之后，开始要跟媒体环境接触的以后，我觉得你们会遭遇到很多很多的困难跟挫折啊，这是会一定的，而且跟你们在学校里面所学到的东西也不尽然能够全部的用上，所以你们会有很长的一段的时间的挣扎期啊和适应期，所以这个部分呢，我要先告诉学弟学妹们，毕业了那值得恭喜，但是后面有非常艰巨的路要走啊。学长